准总统川普明年1月20号即将要接掌美国总统大位，其实对他来说应该蛮熟悉白宫的环境。4年前第45届总统就是川普，那川普跟现在46届的总统拜登来个相见欢了。他们在白宫在见面的过程当中，发现到这个还是相当的握手言谈哦，表面相当的尊敬跟温和哦。那川普率先的向川普表示，拜登率先向川普表示 welcome。欢迎你回来，那川普则是说非常感谢，而白宫发言人表示，这次两个人讨论交接的事项，拜登也向川普强调了会继续的支援乌克兰和北约的重要性。其实拜登在的时候一直军事援助乌克兰来对抗俄罗斯，到底川普还会不会继续这个大战的军事援助，未来可能要看川普的决定了。那另外拜登卸任之前也跟中国的领导人习近平最后一场的拜习会，传闻是在这个星期16号在秘鲁登场的 APEC 亚太经济合作高峰会议当中，拜登可能会跟习近平来个会面哦。好，这个部分就是国际的重要焦点了，会不会也大概了解一下中国到底有没有很担心川普上台之后会对于中国调高关税。那当然在安内攘外，现在的川普内阁人士陆续的抵定了，这个人真的是押对宝，据说他在选举前用41亿的台币成为川普的大金主。现在川普当选了总统之后，马斯克真的如愿好拿到了几个重要的官位了吗？传闻哦，这个是证实的哦。川普这边直接的任命了科技富豪，全世界最有钱的大富豪马斯克，现在直接的进入到了川普的政府效率部门。那当然也找了另外一个科技的富豪，那么印度籍的企业家。也共同的来领导川普政府的效率部门，强调效率。为什么？据说川普可能会解除现在的官僚文化，很多的公家机关、联邦政府层层的递交文件，太多冗长的时间，太多的文件资料，浪费资源，浪费宝贵的时间。所以现在透过马斯克来帮忙整顿。马斯克大家都知道他在经营特斯拉电动车，曾经还睡在工厂监督制作车子的流程，所以马斯克用他狂人的工作经验，希望能够带领整个美国扭转企业界的官僚文化，走向更有效率的时代。好，那川普这一回看起来应该是多数的这个掌权，因为呢完全执政，这次连参议院、众议院目前多数的这个委员都是共和党跟川普同一个派系。最新消息，共和党已经选出了 Senate 参议院的多数党领袖，这个是南达科他州的资深议员，叫做图恩，胜出了哦。所以现在 Senate 参议院的多数领袖也选出来了，未来会不会执行川普的意念？川普要调高关税，川普要在企业界减税等等，会不会国会因为就是共和党多数的席位，未来会帮助川普来执行他的意念哦。那当然川普现在瞄准的第一个是中国，我们来看一下全世界 G2 两大的经济体，一个是中国，一个是美国。川普狂人的回归，第一个大家担心会不会直接向中国调高关税，被视为川普关税操盘手这个人叫做莱梅泽，持续的投入到上任前100天的经贸政策的行动，正在向美国的国会议员游说，希望能够推广川普新的关税计划，可能会对于所有进口到美国的东西都要开征高达20%的高关税，尤其瞄准中国，只要是来自于 China 来自于中国的关税卖到美国，至少60%的关税哦。所以现在美国要保护自己的工作机会，要保护美国自己的东西能够顺利的销售。好，因此呢，未来中美大战可能又是新一轮的风暴。中国方面感受到了川普来势汹汹，根据了解，川普2.0的时代，中国正在邀请国际的组织来个大会谈，可能在下个月，中国主动的邀请世界银行、国际货币基金会还有世界贸易组织的负责人共同的对话，也包含金融机构要强化跟全世界银行业的互
动频率，因为现在川普的强势美元政策，美元一直在升值，在中国或香港会不会有大举的资金准备卖掉亚洲货币，转往拥抱美元部位，这个是中国方面银行业也在关注的相关焦点。美国的美元最近的确是升值的情况，通常美元的升值能够抵消物价高涨的通膨压力，大家收入货币的价值增加，能够抵消东西变贵的成本。那现在美国到底下个月还会不会降息，又有一个基础的依据了，因为昨天美国公布了上个月的消费者物价指数比一年前上升 2.6%， 这个是符合市场的预期，十月比九月的数字上升的一个情况。那么核心的消费物价的数字来看到，大概这个基础是有条件可以再度的降息，所以联准会上个月十一月才刚降息一码，不排除十二月还会降息。尽管预期会降息的情况，但是目前联邦的期货交易的这个联邦的这个参考，目前来说降一码的几率大概是58.7%，也有来到40%左右的几率，也可能不会降息哦。还有一个数字来参考，美国的邦业十年期的公债殖利率还是维系在高峰，所以也有人认为应该不会有降息的动作哈，要看实际的情况。那最近美国的公债殖利率已经飙高到七月以来的新高4.44%了。那如果川普再度对中国的商品甚至全世界的商品调高关税，未来美国会不会也有遇到通膨的压力哦？如果买进口东西变少，那么物价有可能会变贵，因为东西的供给量变少，物价变贵，又有通膨的压力，所以到时候债券殖利率还是会维系在高峰。债券殖利率高档，意思是债券价格会不会还有下跌的疑虑？难道现在买债券需要停看听吗？或者中长线的人士不用太担心，只是震荡而已，听看看专家怎么看待？透过减税的方式，可能就要扩大财商赤字，扩大财商赤字的部分，大家就要增发美债嘛。所以这块会是一个让美债殖利率攀升的其中一个原因。如果假设要采取关税措施，可能会造成整个通膨、二次通膨的隐忧再起。那这件事情其实也是会影响到，有可能会影响到接下来联准会降息的步伐嘛。大家都持续的这个看好未来这个美国会降息，所以在这边就前仆后继的这个来做抄底的这个动作。那只是比较可惜是说抄完底之后，并没有如预期的这个价格往上走扬。所以我会觉得在这边当然适度的抄底没有太大的这个问题，可是在这边如果遇到这个川普上台以后还要让整个通膨死灰复燃的风险的话，就要关注是不是债券价格可能出现再破底的走势。好，所以现在拥有债券部位的人是不是都是一个比较审慎来观察的情况？但是通常会买债券的人比较在意的是它有稳定发股息哦，所以是不是债券长期持有者不用太过于担心？那么反而短线上债券殖利率上升也为购买新债券带来了新的诱因哦。包括短线上钱就是一套 currency， 钱怎么移动，钱就是一套。短线上债券的钱会暂时还留在股票市场当中吗？最近川普当选美国总统之后，的确美国维系在高峰哦。好，那现在川普 2.0 的时代，央行做出了最新的评估了。央行总裁杨金龙今天会在立法院报告，书面的声明直接提供了三大的重点，都是有冲击面的。第一个，全世界的经济成长率可能会放缓慢，还有通膨物价可能又稍微的变贵。另外，美国一直压着中国打，到时候中国的经济会不太好，所以很多的台商已经想办法兵分多路往美国或东南亚扩大分散投资了，那么甚至在印度、印尼都有扩大投资的动向。另外，到底强势美元还在不在呢？真的现在可以拥抱美金吗？好，央行今天早上在立法院的报告，我们随时会跟您做现场重点的整理。另外，台湾对美国的确贸易顺差又在扩大，您知道吗？今年台湾出口到美国，美国的市场占全台湾出口占了四分之一的比重，这个比重是25年的新高。曾几何时，美国这么需要台湾，主要就是 AI 人工智慧，美国需要台湾，例如台积电等公司出货给美国。那现在呢，美国为了要缩减对台湾的贸易逆差，到时候会不会也打到台湾，对台湾厂商调高关税，这都是央行已经帮大家来
把关关注的重点了。那当然亦步亦趋还在关注当中啊，毕竟川普也还没有真正的当总统。不过最近已经吓到了亚洲货币连番的贬值，川普一直扬言美国最伟大，美元最优秀，所以最近已经很多人开始在换美金了，导致了台币昨天又贬值了2分，来到32.45兑换一美元了。台币连续的贬值，但是有一个好现象，美元是升值的，台湾很多外销公司收入收美金，所以美元的升值可能这个季节台湾外销厂商又会赚到汇兑的正面回冲收入。来听听看厂商怎么说呢。我们的外销比较多是受益，贬值当然对我有好处，因为我的大宗所有的市场是在北美，北美大概现在占大概60%到70%，那当然对我很好啊。我的整个汇率的贬值，台币的贬值，对我来讲是加分的。美国总统大选之后呢，美元的走势都是一路的往上做一个运行的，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新台币的走势也就会呈现一个相对弱势的状态了。那另外一个部分的话呢，就是我们可以看到说整体在新台币的趋势上面呢，以目前的预估来看的话，其实在今年年底之前呢，新台币的走势可能都会呈现一个相对贬值的区间去做一个运行。好，外汇专家认为台币有可能暂时还是会震荡贬值的情况哦。那另外就是我们看到在上个季节，其实上个季节哦，那么台币是升值，美元是贬值的，但是上个季节台积电的获利是历史高，还有好多公司目前知道有65家第三季的获利竟然冲上历史新高，扭转了上个季节美元贬值的汇损压力。哪些公司财报响叮当呢？台积电、IC 设计的世芯，另外包含设备厂商的星云、万润、汉唐、台光电、勤诚、智邦、伟影、台达电、华城、电线电缆、长荣航空，上个季节飞跃高峰，上个季节的获利是历史高的。那提到了长荣海运 Evergreen， 上个季节缴出了相当好的成绩单，税后的获利一股赚28.75元，前三季长荣海运一股赚50.68元，法人认为本季还是会维系在高峰，好，所以不排除明年长荣又会发高股利给股东了。好，那么另外就是万海跟阳明也公布了前三季财报是相当好的一个情况。好，那现在就是说过年前运送物资的需求强劲，会不会维系海运的运价？那么长荣航空也公布了上个季节的获利改写历史新高，长荣航一个季节一股赚1.66元，前三季的获利比一年前进步了3倍，前三季一股就赚了将近有4块钱，这个是长荣航空也缴来亮丽的成绩单。鸿海集团工业电脑6414的化汉，上个季节的获利冲上单季的历史次高，季增幅度3×6，一股赚5.03元。所以鸿海集团6414的化汉前三季一股已经赚了13.39元。今天有法人说明会，那么材料公布了上个季节的成绩单也相当的好，前三季赚赢了去年一整年的成绩单。好，前三季一股也大赚快58块钱，这个是材料。代号4763。那另外在 D319的东洋，10月的获利改写历史新高哦，年增20%以上，前10个月东洋一股也赚了缴税前7.34元，超过去年同期的表现。因为车用维修市场的商机在美元最近也升值，所以法人看好1319的东洋本季业绩还会上升。生技股的宝瑞上个季节的财报3绿3升，一股赚14.15元，单季的获利改写历史新高，前三季的获利也有达到1股32.87元，年增率达到3×5%的好数字。跟你整理一下财报的部分，那么还有一个就是最近法人有在买的哦，像哪些呢？昨天中概股的宝城，航运股的裕民航运，还有在这个新日新、新唐 IC 设计、汉唐设备，昨天的股价有量有价是上扬的。另外网络股的智邦上个月的营收历史高，昨天智邦的股价冲上历史最高，法人再度站在买方。另外在设备厂商的迅德以及封测的金测，昨天金测的股价也改写了至少2年新高，宏硕还有旺系。为什么昨天设备股会涨？因为台积电在这个星期开了董事会，宣布资本预算又增加了5000亿的台币，要在厂房厂务的部分增加预算，所以台湾哪些厂商有机会拿到订单？汉唐昨天也夹带着业绩好，量价齐扬。6415的细粒董事长表示呢，欧美备货暂时告一个段落，所以本季还是要等候急订单短线的挹注，但是明年车用的晶片领域会不错，所以6415的细粒对于本季
暂时并没有看淡的一个情况哦。那另外就是提到了在新闻快速跟您报告还有哪些的新闻资料，今天早上来做读报的一个重点，继续来留意到这个早上拍报的重点就是佳能的部分。2374佳能公布了成绩单，上个季节的毛利率有30%的幅度，一股赚0.48元，公司表示高毛利的订单持续的加持，本季的业绩还有机会持续的垫高。而美国的 IC 设计公司 AMD 的超微证实了全世界要裁减1000名左右的员工，占4%的幅度。超微表示裁减员工是要把资源投入到其他更多的成长机会，所以 AMD 这个地方难道会被英特尔或者辉达打挂，好被迫裁员吗？其实公司说不是，只是希望精简费用，把钱放在其他会不会是研发或者其他的部分。好，那另外我们来看一下 AMD 的超微，昨天的股价再度往下的压回，已经是跌到了9月中以来的低点。那 NVIDIA 辉达昨天的股价如何呢？ NVIDIA 下周四台湾时间早上辉达要公布成绩单，那辉达的股价目前在高档震荡，自从上周五纳入到道琼30档成分股之后，辉达按兵不动，高档横向稳定的状态，等候下周公布季节财报，预估上个季节的营收会比一年前进步80%的幅度哦。昨天黄仁勋在日本的东京直接跟软银的总裁孙正义来会面，两个强强合作要开发 Blackwell 的重要平台，打造 AI 的超级电脑，到底要做的应用端是什么？未来在日本电信的用户都有 5G AI 的服务，等于说也会为电信商节省40%的电力的成本，未来在自动驾驶车的部分也会提供相关的应用服务。那法人说2317鸿海也是个大赢家，那另外4938的和硕也积极的抢进辉达 Blackwell 晶片的行列。和硕在昨天的法说会，公司也表示水冷机柜目前已经达到了验证的阶段，明年的第一季就要开始交货。其实我们今年就已经有少量的这个 AI server 的这个出货，那当然第二、第三线的这个 CSP 是一个重点，当然另外还有企业型的这个需求，这个不止在今年已经有一些出货，明年也会出货，达到双位数绝对是我们的终极目标，包含刚刚讲的怎么样让所有的产品线能更平均一点。我们其实在这一年半来对不同客人的布局慢慢已经有得到一些成果出来，再加上电子化绝对是汽车的一个趋势。和硕表示绝对不会缺席在辉达 Blackwell 的系统哦。那紧接着今天广达也会有法人的说明会，广达的部分即将公布第三季的获利数字了，鸿海的部分今天也会有法人说明会，提供未来的业绩展望。目前伺服器例如伟创前三季的获利已经是赢过了去年的一整年，前三季获利比一年前进步了50%以上哦。那和硕就直接的表达了辉达的 GB200 系列绝对不会缺席，所以现在就等如果辉达的晶片台积电能够顺利的完工，可以让下游伺服器厂商赶快的把机柜交给客户，增加利润的部分。好，那提到了今天广达会公布上个季节的成绩单，目前已经知道上个季节的获利情况如何，我们来跟您做表格的资料整理。那目前来说和硕前三季一股赚4.93元，赢过了去年的同期，那另外前三季赚赢了去年一整年的公司大概就有300多家咯。那么包含哪些？有伟创，伟创昨天法人再度买了20000多张，智强、金策、惠阳航运、川湖、世新等公司都是在前三季的获利赚赢了去年一整年的公司。伺服器的美超微，哇，这个财报又迟到了，还是找不到会计师来签财报。美超微昨天的股价又跌了6%的幅度哦，但是伺服器会不会转单给台湾备受观察。最近据说台湾的厂
厂商在迎接美超微客户转给台湾的订单。那另外就是 AI 需要用到散热的部分，尤其水冷的商机。双红董事长说明年水冷的比重将会从现在 10% 到 15% 的比例，明年水冷就会占整个提供量有 45% 到 50% 的幅度，陆续的取代气冷哦。所以水冷效果会比气冷来得高。双红也看好明年的营运策略能够持续的带动公司的业绩发展。至于在这个所谓的 GB200 的部分，辉达的 AI 晶片散热大厂3338的泰硕也纳入到电池备源电力模组的 BBU 的新组合了。这 BBU 等于就是电池的备源模组，备源的元件能够让系统 AI 的运转当中不会断电。所以最近呢，像泰硕也挤进这个行列，那包含最近像是在 AES 或者新胜利，以及包含像顺达都有这样的一个 BBU 电源备用元件的供应题材。好，至于龚总理事长说最近要向赖清德总统递交龚总的白皮书，希望能源 AI 科技人才等等的建议，那赖清德总统直接说2030年以前台湾不用担心缺电的问题，所以总统挂保证这六年之内台湾绝对不会有缺电的危机，所以不用太担心以后会有跳电的动向，总统有在保证了。那另外就是在整个八大关谷行库要回馈给员工的辛劳，所以要加薪水咯。台湾银行、第一金、兆丰金等八大关谷银行明年加干薪水3%的幅度了。好，我们看到很多的股票上班族或者说兼差投资股票也希望赚一点钱嘛哈。昨天台湾的股市虽然说压了下来，但是热门当冲的标的还是很多。我们来看一下昨天其实台积电也是有人在玩当冲哦。提到了台积电，黑石财经在战略台湾投资论坛执行长温建勋表示，川普强势的商人性格，台积电可能会面临被川普取缔的三部曲压力。第一个，到底川普会不会要求台积电增加在美国盖工厂？另外就是 CoWoS 先进封装，还有两奈米最新的埃米技术，美国希望台积电把最好的都给美国市场，给美国人的部分。所以这个部分三部曲哦，但是一步一步来，因为目前英特尔还不行，所以川普对台湾台积电会不会也暂时要客气一点呢？好，那另外就是提到了亚利桑那州12月6号本来说有一个完工典礼，现在可能要延后到明年1月20号，等川普上任再说吗？外传有这个消息哦，还没有获得相关的证实的。那昨天热门当中的个股跟你来报告，台积电合作伙伴之一的6187万润被摩根士丹利调高目标价格，3706的神达也是昨天热门当中，9月单月一股赚0.15元，比一年前进步36%。神准是 AIPC 的概念股票，也布局到美国市场，振发上个季节的获利，比一年前进步了2倍。那系统电就是 BBU 电源备用元件的相关供应商，都是热门的当冲，提供您参考。那苹果的部分可能会推出类似像 iPad 平板电脑的全新智慧家庭的产品，可以直接挂在墙壁上，也能够控制家电，可以让你在家里开视讯会议哦。就是苹果的 AI 功能再度延伸到智慧家庭的部分，每一个家庭都有像办公室一样的智慧功能，能够增加生活的方便性。好，这个是目前 Apple 正在积极的研发，据说鸿海依旧是组装的最大赢家。